习本坐我这儿。晚上学舞，晚上啥？学舞，学啥舞啊？明天要跳那个很难的舞。明天？明天要开场，哦，没有那么难。很难。我看那视频，妈妈，我妈妈。那个也没有舞啊，真的。我这次赶上了，跳舞全让我赶上了。我舞都学不过来了，我搞内容。没有，你学舞就是你学舞就是内容。你这群人太会做节目了。我想起明天要学舞，我就好难受，我真的很难受，有那种 emo 那种无力感，你知道吗？我懂啊，真的，我其实就是真的学不会，真的学不会，我真的做不到位。我昨晚就很焦虑，你知道吗？我也很痛。怎么好了又开始这样搞这一出？这不是最初的好流，还要再学大舞。先是这样，然后缩回来，1、2、3、4。我是这样。